天天就在吃，肚子一饿就打我电话。你看你我小肚根都已经3折叠了啊！你已经变了，以前你不能拿出我的时候，你天天包备长包备短，我一说肚子饿你就带我下馆子，现在得吃了呢，天天就是给我点些外卖吃。啥外卖不要钱啊？外卖不是贵呢？你不是说爱吃塔斯汀的汉堡，里面有鸡腿，还有这个可乐，还有你爱吃蜜雪冰城的这个柠檬水跟这个橙汁也有，还有一盒糖的奶茶，这些还不够中脖子啊你！赞什么赞？你我认不得？打开美团 APP 搜索真的神，即可马上下单享受优惠，或者点击品号饭爆品1口价即可进入，而且活动方便，零配送费1件也送到家。这2样才6块9，这个我才1块几，这个还不是个位数啊！你跟我加起来不到10块钱吗？还来骗我啊？你都认得？我以为才我一个人认得啊，什么不走漏风声呀？不过其他你认不得，像什么国民啊、无印良品啊、酷迪咖啡这些连锁大品牌也在个位数。你看吃不吃嘛？算求不求，提不饿，给我家娃娃吃。狗都不吃，狗不吃我吃，天那么大一堆不吃可惜。对了嘛，宝贝，看你东西吃嘛呢，我们俩挪挪去了。